公元一六四二年，即大明崇祯十五年、大清崇德七年四月初，沈阳大清皇宫正门里，一位美丽灵秀却是侍女打扮的女子走进了皇宫大门边上一个并不起眼的院落。这里就是在前清历史上多次发生过不同寻常事件的三官庙。洪承畴就关押在这个院落里。此时明清交战已经是第二十四个年头了，除了五次深入大明帝国腹心所俘获的亲王贵戚之外，洪承畴是大清军队在战场上俘虏的最高级别的大明帝国重臣。被俘之前，他的职位是大明蓟辽总督，是大明帝国负责辽东军事的前敌最高统帅。从嵩山前线将他押解回沈阳后，就被关进了三官庙。此后洪承畴披头散发，不吃不喝，每天光着脚叫骂不已，所有前来劝降的人全部饱尝了他的痛骂。如今绝食多日的洪承畴神情萎顿，照这样下去，他可能没有几天活头了。走进院落的女子延缓了洪承畴的生命，并说服他改变心意，投降了皇太极。这位女子就是在前清历史上名声极大的孝庄皇太后。此后洪承畴在满清入主中原的过程中发挥了极大作用，成了一个至今无法盖棺论定的历史人物。公元一六三六年，即大明崇祯九年，视为后金韩国天聪十年，这一年四月，皇太极正式称帝，将大清国号改为大清，建立了大清帝国，改天聪年号为崇德。四年后，公元一六四零年，即大明崇祯十三年，大清崇德五年，皇太极出兵驻役州城，拉开了松锦之战的序幕。到公元一六四二年，即大明崇祯十五年、大清崇德七年，大明帝国军队统帅洪承畴被俘，大战进入尾声，前后历时近两年。松锦之战使大明帝国的有生力量消耗殆尽，是大清帝国与大明帝国之间的最后一次殊死决战。从此明王朝再也没有力量对付他的内外敌人。两年后，大明帝国轰然垮台。公元一六二九年，是为大明崇祯二年，后经韩国天聪三年。这一年皇太极第一次绕道蒙古，奔袭大明帝国首都北京。就在这差不多同一时候，西北山陕地区陆续发生了高迎祥等领导的农民暴动。此后大明帝国烽烟四起，他不得不在对抗满清铁骑的同时，费尽心机地力图遏制四处流窜暴动农民。在这种情况下，无论是皇太极还是张献忠、李自成均大受其益，他们结成了事实上的统一战线，成了素不相识、素无往来却亲密无间的同志和战友。他们奋战于不同的战线，向他们备受憎恨的共同敌人大明帝国发起攻击。就这样，大明帝国曾经强横无比，由于自我感觉过好而极度傲慢，如今受到来自外部敌人和自己内部治下人民两个方面的憎恨，帝国无比艰辛地周旋于内外强敌之间，几乎是在转眼之间便陷入了腹背受敌、四面作战的窘境。皇太极曾经和他的部下谈起过自己对于明王朝的总体战略，大明就像一棵根深叶茂的大树，要想一下子推倒他不是那么容易，因此自己要带领他们砍伐这棵大树的枝枝杈杈、根根梢梢，等到这棵树枝秃根朽之后，
轻轻一推，他也就轰然倒地了。第一次打到北京城下时，皇太极看着壮丽如画的北京城，曾经不无轻蔑地说道：现在拿下那皇城中的痴儿，就是傻小子的意思，大约是一件易如反掌的事情。但是攻之易而守之难，于是他放弃了攻打北京城。皇太极具有极强的定力，他的战略思想显然是明确而一以贯之的，为此他的部下甚至认为他太过于瞻前顾后，太过于谨小慎微了。这一次绕道奔袭大明京师，皇太极获得了重大战果。在后来的岁月里，他又陆续发起了四次大规模的长途绕道奔袭，每一次都是战果丰硕，大体上达到了下列两个目的：第一，劫掠了大量物资；第二，极大地消耗了大明的力量。此外，他还在有意无意之间，在第二战场两线作战的意义上，特别强有力地支持配合了张献忠、李自成们的发展壮大。松锦之战则大体上可以看成是他对大明这棵老朽的大树完成了诸多砍伐工作之后的最后一击。此时世间已无袁崇焕，被认为是国家干成的大将满贵死了，号称一代名将被袁崇焕以为臂膀的赵帅教死了。无论如何，他们毕竟战死沙场，死在了抗击敌人的阵地上，算是死得其所。有盖世之才的熊廷弼死了，号称肝胆义气奇男儿的袁崇焕死了，他们则是死在了自己的皇帝和同志们手中，死得惨烈无比，死得充满了负面的价值。而另外一位德高望重的人物孙承宗也被皇帝不由分说地免去职务，黯然回乡。当时的人们和后来的人们谈到这个时候的大明帝国，时常使用的一个词汇是贿赂公行，党争剧烈，行赃盗错，宵小横行。意思就是说贪污受贿成了公开的秘密，帝国官场中不问是非善恶，只看是不是自己人，黑白颠倒，是非混淆，国家重用奖励的大多数是些坏蛋，品行高尚，才干卓越之士，或者命运悲惨，或者很快就被边缘化。而贪官污吏、宵小坏蛋们则兴高采烈地奔走在帝国堂皇的庙堂之上，在内外敌人和上述因素的作用下，大明帝国似乎在目不暇接的转瞬之间就完成了从花团锦绣沦入到百孔千疮的整个过程，速度快得令人目瞪口呆，几乎没有反应的时间。松锦之战发生在皇太极和洪承畴之间，这个时候偌大的一个大明帝国，如果说还有能够和皇太极抗衡的人物的话，也许就只有洪承畴和孙传庭了，他们上演了一出真正的悲喜剧。洪承畴是福建南安人，字亨九，万历44年进士。此人能文能武，富有才干，曾经是高迎祥、李自成、张献忠的真正克星。当李自成还是高迎祥部下的闯将时，闯王高迎祥大败于洪承畴指挥的一次大战，他本人也被洪承畴指挥的孙传庭所俘，并被送往京城处死。李自成成为闯王后，在与洪承畴的陕西潼关南园一战中全军覆没，李自成仅仅带领18骑逃进商洛山中。假如不是皇太极的军事行动，假如崇祯皇帝多一点点政治谋略和战略头脑，不是急吼吼地将洪承畴和孙传庭调去对付皇太极的话，李自成可能就再也没有翻身的机会了，他可能会死在商洛山中，而不是后来的九宫山。当时的大诗人、大学者吴伟业认为，大明帝国危亡之局实绝于此。随着岁月的推移，我们将会意识到这种见解的确有根据，而且十分准确。
这件事情发生在公元1638年，是为大明崇祯11年、大清崇德3年冬天。这年冬天和后来发生的事情充满黑色幽默，其情节之离奇让人根本就无法置信，可能足以令不管拥有多么丰富想象力的小说家都要瞠目结舌。洪承畴担任大明帝国陕西三边总督时，曾经专门负责平息关中地区的农民暴动，孙传庭是他极为得力的部下。孙传庭有大才干，治军严整，作战作风凶悍而富有谋略，在与暴动农民的周旋中屡立大功。高迎祥死在他的手里，李自成也大败在他手下，一大批农民军首领都曾经吃过他的大骨头。在早期的军事生涯中，他似乎就没有打过败仗。明史作者认为他沉毅多筹略，就是深沉刚毅、多谋善断的意思。假如运气足够好，或者上天能够赋予他另外一种才能的话，他可能能够成为大明帝国末年挽狂澜于既倒的人物。可惜他的运气不够好，或者说上帝对他还不够关爱，没有在赋予他处理军国大事之能力的同时，还兼具其他帝国官场更加看重的才能，比如察言观色、投人所好、乖巧一点、更讨人喜欢一点等等。结果由于他性格和才能上的此种特征，导致他的顶头上司很生气，后果也就变得特别严重。差不多就在他屡立大功的同一时间，崇祯皇帝特别着迷地宠信上了杨嗣昌，几乎给了他一人之下万人之上处理军机大事的全权。偏偏孙传庭无法苟同他的诸多决策，并上书皇帝申诉自己的看法，导致杨嗣昌切齿痛恨之。在此前后，孙传庭还因为缺少投人所好的才能，把一位同样得罪不起的大太监高启前也得罪得不轻。于是孙传庭应该受到的奖励和晋级便多次被压在杨嗣昌手中，他的部下也自然受到了同等待遇。潼关南园战后，李自成全军覆没，只有18骑被他逃遁到商洛山中。就在孙传庭和洪承畴准备彻底搜剿商洛山时，皇帝急急忙忙地命二人率部进京，前去保卫京畿并对付皇太极。从此李自成获得了一线生机，而孙传庭则掉进了无边的噩梦之中。孙传庭接到崇祯皇帝的调令，任命他为兵部右侍郎兼右迁都御史，赐尚方剑，带刚刚战死的总督卢象升对抗入侵清兵。当此时孙传庭已经带兵来到了北京郊外，杨嗣昌和深受皇帝喜爱的大太监高启前不愿意孙传庭见到皇帝，二人找了许多理由证明孙传庭十分招人讨厌，说服皇帝下旨切责，痛斥孙传庭，并以京师戒严为名不许他进京朝见。恰在此时洪承畴也赶到了京郊，皇帝不但派人来到郊区犒劳，而且命他即刻朝见天子，搞得孙传庭意兴山澜，颇感郁闷。随后在杨嗣昌的主持下做出了一系列决策。此时的孙传庭还是没有学会看人脸色，他仍然坚持自己认为是正确的做法，和杨嗣昌辩驳不已。结果后来虽然他说的一切差不多都不幸而严重了，但是倒霉的是当他的预言成为现实时，预言家本人不但两个耳朵都聋了，而且只能在皇帝的监狱里苦熬时光。关于孙传庭耳聋的经过，明史中的记载十分简略，大意是说孙传庭坚决劝告杨嗣昌接受自己的忠告，嗣昌不听，传庭争之不能得，不胜郁郁而随聋。
表明他的耳聋与心境的极度焦虑郁闷有关。孙传庭被抓进监狱的大体过程是，孙传庭接受皇帝的调令时曾经上书皇帝，其中谈到边疆事务败坏到了这种程度，原因是决策失误，目前工作告一段落之后，请求皇帝允许我当面商决大计。不久恰好京师解除戒严，皇帝重新任命他总督保定、山东、河南军务，孙传庭也就很自然地请求觐见皇帝。杨嗣昌知道后大吃一惊，他以为孙传庭是要在皇帝面前对付自己，于是就把孙传庭派来投书的人拒之门外，并且把他给皇帝的上书一并退还给本人。孙传庭大为恼火，立即上书皇帝隐疾起休，就是以生病为由请求辞职。杨嗣昌一见也立即上书皇帝弹劾孙传庭，说他并不是真的聋了，而是以此为借口发泄对皇帝的怨气。崇祯皇帝一听之下大怒，下令撤销孙传庭的一切职务，废为平民。过后想想不过瘾，又派了一位省级官员前去核实孙传庭那小子是真病还是假病，耳朵是真聋还是假聋。这位官员核实后报告说孙传庭真的是聋了，不是托辞。皇帝又大怒，索性把这位官员和孙传庭一起抓进了监狱。明史记载说举朝皆知其冤，可是没有人为他讲话，原因是没有人敢于让皇帝和杨嗣昌不高兴。此后孙传庭在监狱里一待就是三年，三年间杨嗣昌一败涂地，孙传庭曾经预言的一切一一成为现实，而且是所有的可能中最糟的那一种。崇祯皇帝又一次想起了孙传庭，于是把他从监狱里放出来，让他再立新功。此时天下已经变成了另外一副模样，李自成和张献忠真的成了气候。在皇帝的逼迫下，孙传庭稀里糊涂地死在了战场上。如果说孙传庭遭遇了黑色幽默一般的命运的话，洪承畴演出的就是一场悲喜交集的相当经典的小剧场实验话剧了。洪承畴肯定十分了解孙传庭的才干与为人，我们没有确切的资料，无法知道孙传庭的遭遇对洪承畴产生了什么影响。差不多在孙传庭被抓进监狱的同时，洪承畴接受了总督蓟辽军事对抗皇太极的重任，这真是一个不祥的职位。从萨尔浒之战开始，将近20年的时间里，没有一个人在那个位置上能够建身立业之后全身而返，几乎所有面对这个使命的人不是身败名裂就是家破人亡。事实上仅此一点就足够证明大明帝国在自己生死存亡的问题上是何等轻浮乖戾了。洪承畴富有谋略，声名卓著，身负众望，在这个足以令人精神分裂的凶险岗位上，他被成功的撕扯成了两个人，从而成为了一个特殊的例外。公元1640年，是为大明崇祯13年，大清崇德5年，皇太极在第四次派遣大军远道奔袭并大获全胜之后，接受一些汉族官员的建议，开始调整自己的整体战略，将兵锋正面指向了宁锦一线，其标志性事件就是派兵修筑益州城。在这些汉族官员的建议中，提出了对明战略的总体设想，分为三策。其一为次新之策，主张直取北京，拿下大明帝国首都后再行平定全国。其二为断侯之策，主张绕过宁锦，直抵山海关下，一举拿下天下第一关，然后回首扫荡宁锦等城，再图关内。其三为简崇之伐美术之策，先下宁锦，再抵关门，进取全国。
皇太极接受了第三册，并进一步发挥为选益州及今日辽宁省益县作为屯兵进取锦州的前进基地。这里位于锦州北侧90里处，位于广宁与锦州之间，此地地势开阔，土地肥沃，利于垦荒屯种。清军屯田于此，极为有效地逼近了明军的山海关外诸城，令其生产与生活大受威胁。经过无数次绕道长途奔袭，皇太极必定深切意识到了辽西走廊的重大战略价值，不拿下锦州宁远，不但无法打通由山海关到北京的大道，而且绕道破长城入关也时时面临被遮断退路之危险，从而成为绞杀大明帝国那根铁索中最为薄弱的链条。大明朝如果出现一位坚强有力、具有战略头脑的统帅的话，长途奔袭的远征军立即就将陷入被反封锁的境地之中。且驻守在锦州、宁远、山海关的明军，在与八旗铁骑10余年的反复搏杀中，也锤炼成了一支颇有战斗力的队伍，号称关宁铁骑。他们完全可能乘虚倒袭盛京沈阳，届时一招不慎，满盘皆输的可能性不是完全没有。一个伟大的统帅和一个庸才的区别，经常表现在前者时常从最坏的可能出发考虑问题，而后者则总是以为自己没有理由不胜利。拿破仑曾经表达过类似的看法，他之所以百战百胜，仅仅是因为作战之前他永远觉得对手比自己聪明得多，而他的对手们却总是把拿破仑当成傻瓜。稍微认真观察一下，就会发现上述情形恰好出现在大清和大明这一对冤家之间。大约就是出于此种考虑，皇太极每次出兵远道奔袭的时候，总是会派兵不停地打击宁锦一线的明军，敲打他们，使他们的神经总是处于紧张状态，成天提心吊胆，生怕被达子偷袭围困或者断了后路。有的时候皇太极甚至会亲自领兵前往锦州、宁远等地牵制明朝军队，使其东西疲于奔命，首尾不能相顾，我西征将士得以从容指导中原耳。而大明帝国军队似乎从来都没有想过自己也可以偷袭沈阳，也可以断掉入了关的鞑子们的后路，把他们围困在充满敌意的长城里面，让他们找不着回家的路，在敌人的土地上死得特别难看。这种想法可能远远超出了大明帝国君臣们的想象力，会把他们吓坏，令他们想都不敢这样去想。令人叹息的是，情况如果仅仅是这样的话还算是很不错了，大明帝国此时糟糕的景象早已远远超出了这些，早就达到了糟不可言的地步。有一次皇太极率兵来到明军城下，皇太极挑战说，如果你们出兵10000人的话，我就只以1000人应战，你们要是出兵1000人，我就以100人应战，咱们堂堂正正地打一仗，你们也可以掩饰一下欺蒙皇帝的罪过，要不然总是空口说白话的骗你们的皇帝，你们不觉得太可耻了吗？这种挑战皇太极做过不止一次，大明帝国军队从来没有人应战。一位大臣告诉崇祯皇帝，山西淳县即今日之原平只有2000左右的敌人，俘获了1000多当地男女，经过代州城下时，被俘的人们与城头上的亲人遥遥相对哭泣，城上始终不发一兵一卒救援，任清军保掠而去。崇祯皇帝听后顿足叹息，没有任何办法。有一位兵部尚书，相当于今天的国防部长，名叫张凤翼。满清军攻破长城进入内地后，他担心皇帝归罪，于是主动请缨，愿意率领各路援军抗击清兵。
皇帝十分喜悦，立即批准了他的请求，并赐给他尚方宝剑，白银万两，赏功牌500。于是张凤翼很威风地率军出发了。谁知此后清军在河北地区攻城略地，我们的国防部长和当时的蓟辽总督仿佛送行一般，紧紧跟在清军后面转来转去，始终没有接战。事情的高潮出现在最后，清兵饱掠子女玉帛牲畜之后决定回家了。他们选择建昌冷口北撤，并采取了一个很少见的做法，将大军主力放在最前面，将所有辎重和抢劫来的物资放在最后，大车小辆装满胜利的喜悦，一路威仪而去。史书记载说，他们让所有抢来的妇女一律穿上鲜美的服饰，浓妆艳抹之后坐在车上，然后鼓乐齐鸣的一副凯旋景象。张凤翼带领大军躲在坚城之内，目送敌人在他眼皮底下招摇远去。最后居然是一位监军太监忍受不了这种侮辱，带着自己的部下杀出城去。据说他们颇有斩获，袭杀了100多个敌兵，并抢回了一些人口、牲畜和物资。战后皇帝下令追究责任，结果害怕极了的国防部长与蓟辽总督一起服毒自杀了，让人完全无法明白，他们既然知道难逃一死，为什么却不愿意轰轰烈烈地战死在沙场。在与皇太极的博弈中，最有喜剧色彩的一幕出现在洪承畴前一阵蓟辽总督身上。这位总督名叫吴阿衡，当皇太极派遣的大军打进长城时，他和总兵吴国俊正在为皇帝派来的监军太监邓锡肇办生日宴会。监军太监有些类似今天部队里的政委，权力却比政委还大，因为他直接对皇帝负责，并且掌握着钱粮、辎重、火器等等，因此前敌将领没有人敢得罪这些皇帝身边来的人。在生日宴会上，吴阿衡总督和邓锡肇监军酒逢知己千杯少，约定在场者每人都必须干满100杯为监军祝寿。结果喝到中途，传来清军破关入侵的紧急军报，吴阿衡总督很有点泰山崩于前而色不变的大将风度，他镇定如常，派总兵吴国俊前去御敌，然后仿佛根本就没有听过那10万火急的如火军情，仍然坚持必须喝完100杯决出胜负方可罢休。最后终于胜利喝完100杯的总督与酩酊大醉之中，居然还没有忘记敌人已经打进来了，于是烂醉如泥的总督被部下扶上马，一路趔趄着杀向前敌，最后稀里糊涂地死在了乱兵之中。那位倒霉的总兵吴国俊也战死在疆场上。就像到目前为止我们所不停看到的那样，2000多年的帝国史告诉我们，每当我国皇帝的龙椅上坐着的是一头猪时，皇帝的部下中不是猪的那一部分就会被迅速淘汰出局，比如熊廷弼、袁崇焕、卢象升、孙传庭等等，剩下来的人们就会集体表现得比他们的万岁爷陛下更像猪，比如这位吴阿衡总督，使人们具有充足的理由由衷地感叹上梁不正下梁歪这句成语的精当准确。这种局面要想扭转，常常需要帝国将自己的能量耗尽，或者上帝出面干涉，比如令那头猪死掉才有可能做到。不幸的是，中国人从来没有学会如何防止这种情形出现，经常的情形是一头猪死掉后，新上来的人还不如前面那一位，在前任打下来的让人觉得已经招不可言的基础上，后来者时常有本领坏得超出人们的预期，坏得更加离奇，使人们一再感受到
青出于蓝而胜于蓝之恐惧。中国人以一代代的聪明才智创造出来的，比如宗法制度和孔孟之道、三纲五常等等，为猪们甚至更坏的畜生大模大样的走上龙椅铺设出了一条康庄大道。于是这个民族和社会常常需要为此付出极其沉重的代价。就是在这个意义上，我们完全可以心平气和地把那些对于孔孟之道的礼赞当成猪狗不如的声音，因为事实如此。就这样吧，让我们书归正传。就这样，皇太极以筑城益州为开端，开始实施对锦州的持久围困。他先后派和硕正亲王济尔哈朗与多铎率兵围困锦州，随后又加派和硕瑞亲王多尔衮轮番围城，以期达到长围久困、万无一失之目的。这种围城和攻坚对于双方都不是一件轻松的事情。当时大明方面的锦州主将是素有名将之称的祖大寿，在他的指挥下，锦州城防守严密，粮饷充足，致使清军打得十分艰苦，甚至一度被包围的明军尚未动摇，围城的清军反而粮草不济，逼得清军前敌主帅多尔衮为防备城中的明军突然冲杀出来无法收拾，不得不下令全军后退30里，以便兵就食，马有草，并命令军中将领带部下分批回沈阳休整。这就在事实上解除了锦州的包围。皇太极知道后极为震怒，下令严厉处置多尔衮，根据大清家法自请死罪。最后皇太极下令削去多尔衮的和硕瑞亲王爵位，降为郡王，罚款10,200银，夺2牛鹿处分。随后皇太极的命令被迅速执行，锦州城外被清军加筑了一道围城，与杏山、嵩山、宁远的联系被阻隔掐断，锦州成了孤城，陷入了真正的危机之中。崇祯皇帝接到祖大寿的求援报告后，命令洪承畴前去救援，解锦州之围。洪承畴提出，若没有150,000兵马，没有足够一年的粮饷，则根本不能谈战守之事。崇祯皇帝同意洪承畴的见解，责成有关部门按照洪承畴的要求为他调集军马钱粮。公元1641年，即大明崇祯14年、大清崇德6年3月，洪承畴率领从全国各战区调来的8员大将、13万人马出山海赴宁远，并以此地为前进基地，向嵩山、杏山推进，志在解锦州之围。洪承畴的战略指导思想是稳扎稳打，步步为营。宁远、塔山、高桥、嵩山、杏山、锦州一步步向前推进，最后与锦州连成一气，内外呼应，一举击败清军。当此时祖大寿派遣军士从锦州城中逃出来，来到洪承畴军里传话过来，说请洪承畴千万不可浪战，就是不要轻易交战，务必要以战车为营，徐徐逼近，视为上策。不仅两位前敌统帅不谋而合，北京城里的皇帝和帝国最高军事领导机关的首长们也都赞同。13万大军，充足的粮草器械，上下一心，此种战法应该是最为可取的制胜之道。这种战法给清军造成的困扰十分明显，其前军主帅济尔哈朗力图以野战打破明军的稳扎稳打、步步为营，因此多次发起大规模的攻击，均告失利，甚至驻扎在山顶上的三军营地和指挥部一度都被明军夺占。削夺了亲王爵位的多尔衮这个时候也在军中戴罪立功，他率军冲击明军营阵也不利而退。在多尔衮向皇太极的报告和后来大清帝国官方史籍中对这些失败予以掩饰，轻描淡写地说是
累经攻占，微有损伤，但在朝鲜使臣写给国内的报告中却透露出了一些真实的信息，其中说到清军兵马死伤甚多。另外一则史料记载说，在盛京沈阳的皇太极听到前方传回来的战报后忧愤呕血，表明前线清军遭遇到的打击相当严重，甚至可能几近崩溃。于是8月14日，皇太极带病率军驰援。史书记载说，皇太极从沈阳出发，昼夜兼程，六日夜奔驰近600里来到前线。史书记载说，一路上皇太极持续流着鼻血，以至于要手里拿着一只碗接着才行。皇太极与洪承畴短兵相接了。在此前后，明明占据着有利形势的大明军内部，却偏偏自己乱了阵脚。原因是远在千里之外的帝国最高军事首长、兵部尚书、国防部长和皇帝本人越来越不喜欢洪承畴的战法，他们希望洪承畴速战速决，一鼓作气打他个松紧大结出来。他们派到洪承畴军中来了一位督察代表，直接对兵部尚书负责。这位国防部长代表名叫张若琪，他的职位是五品的兵部直方司郎中。此次派到前敌的名义是暂化，我们可以把这个名目理解成是参谋长或者总策划。谁知这位并不知名的参谋长却有两大特点，其一是热情特别高涨，可能是因为身后站着国防部长的缘故，他收督臣之权，重心指挥，而督臣使无可为，就是说参谋长不太拿司令官当回事，到处指手画脚，使司令官不知道怎么办好了。其二，他对这场战争持特别乐观的态度，并喜欢夸大有利的情势，他可能太想尽快建功立业，于是大军每前进一步，这张若琪都要日夜向北京报喜告捷，并满怀信心地保证说，只要再打一次胜仗，则锦州之围即可力解。他还告诉北京的大员们，如今前线的敌人方面粮饷不济，十分困难，他们的骑兵每天只能吃2顿饭，而步兵只能吃上1顿，因此一再要求国防部长和皇帝密令洪承畴尽快出战，打一场风卷残云般的大战硬仗。没有人知道这个报告内容的真实程度，但是只要阅读报告的人相信就足够了。于是同样渴望辉煌战绩的国防部长写信给洪承畴说，阁下受命出兵快1年了，饷银花了不少，而锦州之围至今未解，不知道阁下准备怎样面对圣上寄予的厚望和满朝文武的期待。主忧臣死，清平之夜扪心自问，想必阁下心中也会觉得不安吧。皇帝显然觉得自己的国防部长说得很有道理，于是改变了对步步为营战术的赞同，密令洪承畴必须在限定的时间内进兵。洪承畴没有办法了，他没有能够坚持住，他不敢冒违旨抗上的大风险，他只能奉命而行。大明帝国决策层缺少统揽全局之头脑眼光，缺少持之以恒的政略战略原则立场，给这个国家造成的伤害远远超过了任何奸臣的奸计和内外敌人的打击。或者反过来说也同样可以成立，正是因为决策层素质的缺失，方才造成了如此严重之内忧外患的局面。当年辽东战事刚刚打起来时，指挥萨尔浒大战的大明前敌统帅，就是因为皇帝限期破敌的严厉指令，从而无法顾及天气、地形等等诸多因素，匆匆拟定战法，匆匆出兵，而导致全军覆没。皇太极第一次兵临北京时，素有名将之称的
蒙古族大将满贵身受重伤，也是在皇帝的一再催逼之下洒泪出战而战死沙场。蹲了3年大牢的孙传庭出狱后，兵马没有训练好，粮草器械没有准备足，就在皇帝一而再再而三的逼迫之下匆匆上阵，结果稀里糊涂地死在了被他多次打败过的李自成手下。如今轮到洪承畴在这同一块石头上绊跤了。在清军方面情形却变得全然不同，这一次皇太极带领前来复员的部队实际上只有3000人。19号，皇太极到达前线之后登山观察形势，他看见明军布阵严整，曾经感叹地对部下们说，人们都说洪承畴善于用兵，真是如此，难怪大家怕他。随后皇太极发现明军众多部队集中在前部，后面的预备队则稀疏简陋，于是皇太极大胆分兵，一路大军在嵩山和杏山之间由山至海，把大路拦腰截断，致使这两个地区之间的饷道和信息完全被阻断。另派一路部队袭击明军住在塔山的护粮部队，致使明军的粮草基地落入了清军之手。这两个布置干净利索，双方形势立即发生了逆转，明军既失去了粮道，又于战守之间守属两端，只能收束部队背靠嵩山城列阵。皇太极则准确断定洪承畴大军从宁远出发到嵩山携带的粮草绝不会超过5-6天之上，到那个时候势必要向西运动以图返回宁远救粮。于是皇太极埋伏重兵于嵩山与宁远之间的各个要隘，腰截明军后路，同时征兵防守刚刚夺到的粮草基地，皇太极自己则率领大军列阵以待。8月21日深夜，明军果然向宁远突围，当时各军轮番殿后，严阵迭退，秩序井然。谁知数日战守失措，使部队心慌意乱，一路大军统帅率先夺路狂奔，导致全军大乱，争相奔逃。皇太极伏兵四起，到处截杀，明军全线崩溃。吴三桂等大将仅以身免，逃进了宁远。洪承畴等不到10000人被拦截在嵩山城中，明军阵亡53000余人，遗弃之枪炮火器数以万计，四位大将下落不明，而清军自称全部伤亡只有10人。至此，锦州城中的粮草即将告罄，解围突围均已无望，大军统帅洪承畴则困守嵩山，陷入清军重围。宁远诸军失去统帅，充斥了一城的残兵败将，完全丧失斗志。9月，皇太极秘密离开了松锦前线，经过又是6个日夜的昼夜兼程，急急返回了盛京沈阳。据说从沈阳传来消息，庄妃及后来孝庄皇太后的姐姐，皇太极最宠爱的陈妃病重，如今已是弥留之际。这位陈妃名叫海兰珠，在皇太极著名的崇德五宫中居于2位的东宫官居宫，与后宫中的地位仅次于位居清宁宫的中宫皇后。皇太极这位多情天子扭转了战局之后，便扔下全军悄悄赶回沈阳探病去了。由此被围困的密不透风的松锦二城稍许透上了一口气，随靠从天津海运粮饷至嵩山以及久困之师。而偌大的大明帝国风雨飘摇，已经再也没有力量派兵救援了。第2年，公元1642年，即大明崇祯15年，大清崇德7年2月，洪承畴部下一个叫夏承德的副将投降清军，约为内应，嵩山城由此陷落，洪承畴等被俘。随后皇太极命令将洪承畴卸送沈阳，同时下令把几乎所有被俘官员将领士兵共计3000余人全部杀死。就这样，
洪承畴的悲喜剧还没有达到高潮就进入尾声了，原因是由于大清朝官方史学工作者和汉族士大夫们结合后生下了一个怪怪的史籍怪胎，令洪承畴到沈阳后的遭遇变得高度扑朔迷离，读起来颇有神龙见首不见尾之功效，让喜欢较真儿的读者时常会一头雾水地怀疑古人或者怀疑自己的智商，于是我们只能拼凑各种史籍上的记载，尽可能地去还原当时的情形。据说还在嵩山城中时，就曾经有人劝说洪承畴投降，被承畴坚决拒绝。叛徒献城而被俘后，清兵将他带到了主帅面前，强迫他下跪。他轻蔑地说道：我乃天朝大臣，岂能在小邦王子面前下跪？在我国历史上，除非极其特殊的情况，一般说来，战败者如果敢于在胜利者面前说出这种轻蔑的语言的话，很少有人能够保住自己的头颅。到沈阳后，洪承畴被关押在三官庙里，他决心一死，每天披头散发，赤着脚，骂不绝口，并且绝食，不进水米。皇太极和历史上那些禀赋极厚从而开创出大格局的，比如李世民、赵匡胤一样，气量胸怀极大，一心想要收服洪承畴为自己所用，于是把沈阳城中所有能动员的人，包括那些洪承畴过去的同事们全部动员起来，让这些大明朝过去的臣子们来现身说法，结果无一例外地遭到洪承畴的冷落、轻蔑或者痛骂，闹得烧眉打眼，好生无趣。范文成没有做过大明朝的官，自然就比那些挨骂的人们从容了许多。清史稿记载说，正在洪承畴披头散发、光着脚、跳着脚骂人的时候，范文成很从容地慢慢地和他谈古论今，两个人居然聊起天来。在这个过程当中，范文成注意到房梁上的尘土落到了洪承畴的身上，洪承畴把那尘土轻轻地拂去。回来以后，范文成就告诉皇太极，洪承畴肯定不会死，在这种时候他连衣服尚且这么爱惜，何况生命呢？后来发挥了重要作用促使洪承畴投降的人，应该就是那位大名鼎鼎在大清朝受到广泛尊敬与爱戴的庄妃孝庄皇太后了。揣度这个时候洪承畴的心境，他或许会想起熊廷弼、孙承宗、袁崇焕，想起莫名其妙的战死沙场的前任总督卢象升，想起自己的老同事和部下孙传庭，想起不久之前被崇祯皇帝下令杀死的30多位高级文武官员。这些官员中确实有人是罪有应得，但是多数人则是无辜的，甚至还有的人根本就是有功无罪，仅仅因为皇帝和中央政府指挥调度失误，需要有人做替罪羔羊，也需要平息皇帝的愤怒，于是他们和他们的妻子儿女就只能走上刑场。洪承畴的命运表明，当一个国家由于他的领导阶层失道、失德、失去理性，而最终失去了人心的话，那么哪怕是世界上最为严格的制度性约束和最为严酷的非制度性惩罚都将失去作用。到那个时候，由于社会性的不公正将导致人们不再认为祖国与荣誉是值得珍视的，人类情感中最接近动物性本能的，比如明哲保身、好死不如赖活着、爹死娘嫁人、个人顾个人，这样的一些低级趣味就将成为人们最自然而然的选择，不论面临这种选择的人曾经拥有过多么高贵的地位。在这个意义上，公正客观地说，兵力人数超过了皇太极的洪承畴实在是败在了自己的国家而不是敌人手中，他的便捷投降甚至应该被看成是弃暗投明。史书记载说，洪承畴投降以后，皇太极特别高兴，除了赏赐给他大量财物之外，还下令举办盛大演出以示庆贺。为此贝勒将军们很不高兴，
因为不管怎么说，洪承畴也是他们的手下败将，如今却比俘虏了他的人们还要风光，这是怎么闹的？皇太极就问他们，咱们出生入死所谓何来？大家回答说，当然是想打进中原呢。皇太极说，好了，咱们就像行路的盲人，现在我好不容易找来一个引路的，怎么才能不快乐？历史记载说，众人咸服，就是大家都很心悦诚服的意思。两年后，清军大举入关，在平定中原、西南和江南地区的进程中，洪承畴发挥了极为巨大的作用，也为此受到了汉族知识分子长久的鄙视。至今，对于此人，仍然人言言殊，无法盖棺论定。这位大明帝国与大清帝国的两朝重臣，是一位饱读诗书、博览经史的渊博之士。由此推断，对此他应该早就有了思想准备才对。